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咳嗽出现后会给我们带来很多困扰，有一些严重的咳嗽还会导致人喘不过气来的感觉，因此可见咳嗽也是一种影响很大的疾病。但是针对于咳嗽，只要用对方式，还是比较好治愈的。那么治疗咳嗽的最快方法有哪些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治疗咳嗽祛痰的好方法，比吃药更管用，没有任何副作用。金桔又名为金柑，药性甘温，主要具有美容养颜、开胃生津、解毒养肝、促进排便、改善消化功能等功效。美容养颜，金桔里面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A 和维生素 C，可以起到抗氧化的作用，能够清除体内的多余自由基，可以防止色素沉着，同时还可以增加皮肤的光泽感，还可以避免皮肤出现松弛以及下垂，可以达到美容养颜、延缓衰老的作用。开胃生津，金桔口感比较清爽，味道比较甜，药性甘温，还可以起到开胃生津的作用，能够用来治疗消化不良引发的食欲不振、腹胀、腹泻等，还可以达到理气解郁、化痰的作用，解毒养肝。金桔中含有的维生素 C 还可以达到保肝的作用，能够增强肝脏的解毒功能，可以促进体内毒素排出，避免肝细胞受到损伤，促进排便。金桔中含有少量的纤维素，可以促进胃肠蠕动，帮助消化，能够达到润肠通便的效果，可以有效预防便秘，改善消化功能。金桔含有丰富的纤维和柠檬酸，可以促进消化，减少便秘和胃胀等不适。金桔还被用于促进食欲和帮助消化脂肪。润肺凉心，消炎降火。梨是咱们古代和近代都常食用的一种水果，被誉为百果之宗。它味甘微酸，性寒，没有毒，可以止渴、润肺凉心、消炎降火、解痰毒、久毒。第一，梨里面含有充分的水分，同时还含有葡萄糖、蔗糖、维生素 A、B、C、D、E 都有，还含有一些钙、磷、铁、钾等微量元素，少量的蛋白质、脂肪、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B1、B2、苹果酸等，因此对于维持身体的水电平衡、健康状态非常有好处。第二，梨还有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所以对于干咳少痰、咽喉部的干痒疼痛、声音嘶哑、痰粘稠，我们都可以多吃一些梨。第三，它有促进胃肠蠕动的作用，因为梨汁里边含有大量的纤维，是肠道最好的一个清洁工，可以使我们肠道的细菌、肠道的垃圾毒素及时的排出体外，改善便秘。第四，它能够保护肝脏，适合于少量饮酒的人，对肝脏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能够促进酒精的解毒。第五，它对于低血压患者有一定的好处，因为它是比较滋润的，所以能够养阴清热，对于肝炎、心脏病、动脉硬化、肝硬化等病人有养阴清热的作用。第六，它有助于肾脏排泄，能够促进肾脏排出尿酸，能够预防痛风关节炎等疾病。只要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开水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能很好的预防感冒。在感冒初期，能更好的控制，达到治愈的效果。罗汉果的糖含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不良影响，而且对糖尿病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在预防感冒的同时，其还含有蛋白质成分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老化。罗汉果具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，长期饮用花茶具有滋润肝脏等功能。
多吃罗汉果还能够发挥养肺的效果，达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改善咳嗽的现象。可以说，这绝对是一款选择。罗汉果中含有多种微量元素、果糖，还有粗蛋白等，能够有效地发挥美容养颜的效果，延缓衰老的出现，而且还具有防癌、防结核病的作用。所以建议大家可以长时间的食用罗汉果。另外，其食用方法本来就非常的简单，可以直接生吃，也可以熬煮成粥，当然也可以直接泡茶，都能够有效的达到一定的作用。建议选择适合自己的一种方法。罗汉果被认为有清肺化痰的作用，可以改善肺部痰湿的状态，促进痰液排出，对于慢性咳嗽、哮喘、支气管炎等病症有一定的辅助作用。马蹄稚嫩多筋，可治疗热病津伤、口渴之症，对糖尿病尿多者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马蹄是寒性食物，具有凉血解毒、利尿通便、化湿祛痰、消食除胀等功效，既可清热生津，又可补充营养，最宜用于发烧病人食用。马蹄有润肺化痰、生津作用，所含的纤维素及粗蛋白能促进大肠蠕动，所含的粗脂肪增加了润肠通便的作用。马蹄富含纤维素和荸荠膺等活性物质，对降低血压有一定效果，高血压患者可以适当食用。陈皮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具有广泛的功效与作用。它可以帮助消化、化痰止咳、开胃健脾、调节肠胃功能等，是一种十分有效的中药材。帮助消化，陈皮具有促进胃肠蠕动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消化，减轻胃胀、腹泻等症状。化痰止咳，陈皮可以化痰止咳，特别是对于有痰多、咳嗽难受的人群，效果显著，开胃健脾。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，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金桔茶煮好就可以喝了，甜甜的很好喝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咳嗽痰多，老是好不利索，经常用金桔这样搭配着煮水喝，喝上2天嗓子舒服，不咳痰不咳嗽，比吃药比较管用。这一位老农推荐的食疗方法还是很不错的，没有任何的副作用。好了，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再见。